沿着历史长河溯流而上，2000多年前横跨欧亚的丝绸之路，是古老的中国首次与世界相连。2000多年后的今天，习近平总书记向世界发出了“一带一路”建设的真诚邀约，引发了世界的回响和期待。中老铁路是中国与周边国家共同推进“一带一路”建设的标志性工程，不仅是古丝绸之路的延续，更是一条共商、共建、共享的和平发展之路。中老双方秉持和平合作、开放包容、互学互鉴、互利共赢的丝路精神，共同打造命运共同体和利益共同体。治和者，不以山海为源。中老两国理想信念相通，发展道路相近，前途命运相系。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同老挝的变陆锁国为陆联国的发展战略高度契合。2014年4月11日，习近平总书记在人民大会堂会见老挝领导人时指出，中老友谊千金难换，弥足珍贵。中老两国要永做好邻居、好朋友、好同志、好伙伴，争取尽早签署中老铁路合作协议。老挝领导人高度赞赏习总书记的讲话，并表示愿积极参与中方提出的构建丝绸之路经济带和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倡议，加强各领域合作，尤其是积极推进中老铁路项目建设。2015年1月20日，习总书记视察昆明南站时作出重要指示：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关键是把我们自己的事办好，做好接口工作，才能做到互联互通。2015年11月13日，中老两国签署了政府间铁路合作协定，中老铁路项目正式进入实施阶段。同年12月2日，在老挝国庆40周年之际，老中铁路磨万段开工奠基。2016年12月25日，老中铁路磨万段开工仪式在老挝北部琅勃拉邦举行。经过中老两党两国最高领导人亲自决策和推动的这一重大战略合作项目正式落地，在中老友谊发展史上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中国铁路总公司认真贯彻落实习总书记提出的“一带一路”建设要求，加快走出去步伐，推动中国与周边国家互联互通，全力推进中老铁路建设，确保在2021年实现中老铁路全线建成通车。中老铁路北起中国云南省省会昆明，经过玉溪、普洱、景洪、磨憨，再经老挝境内的摩丁、孟赛、琅勃拉邦、万荣，最终到达老挝首都万象，线路全长1013公里，其中昆明至玉溪段全长86公里，已于2016年12月28日正式开通运营，设计时速200公里，开行普速可动车组列车。玉溪至磨憨段全长509公里，于2015年5月20日开工建设，设计时速160公里，桥隧比达87.3%。摩丁至万象段全长418公里，于2016年12月25日开工建设，
设计时速160公里，桥隧比达62.7%，其中万荣至万象段预留时速200公里条件。中老铁路昆玉段、玉磨段均由昆明铁路局承建。昆明铁路局与各参建单位密切配合，确保了工程质量和工期。磨万段由中老双方按70%和30%的股比合资建设。这条铁路是第一个以中方为主投资建设、共同运营，并与中国铁路网直接连通的境外铁路项目。全线采用中国铁路的技术标准，使用中国设备。它的成功建成和运营，将成为中国同周边国家睦邻友好、互利共赢的典范。中老铁路地质条件极其复杂，多次穿越断层、褶皱、瓦斯、岩溶、高地温、大涌水等地段，施工单位采取先进的施工工艺，加快推进工程建设。沅江双线特大桥最高的桥墩相当于55层楼房的高度。为了确保桥墩的稳定性，施工中使用 BIM 技术建立桥梁信息3维模型，进行全生命周期管理。沅江特大桥是中老铁路国内段最高的一座桥，比旁边的沅江公路特大桥还要高34米。它154米高的桥墩和249米主跨都是国内同类型桥梁中首屈一指的。这里是连接中老两国的友谊隧道，全长9592米，其中中国境内7170米，老挝境内2422米。施工人员挥汗如雨，以每天4米的速度向前掘进。这不仅是一个隧道，还是一个幸福的通道，让两国人民走得更近，续写新的友谊篇章，更像一个时光的隧道，迎送人们到达希望的彼岸，走向崭新的未来。中老铁路途经沅江、西双版纳、琅勃拉邦、万荣等风景名胜和世界文化遗产保护地。为打造绿色丝绸之路，施工中严格防止废土、废料造成环境污染，环保意识体现在每一项工程、每一道工序中。中老铁路国内段2次跨越南长江，施工过程中采用了泥浆箱和泥浆分离器，对河流零污染。这是一条绿色生态之路，山峰拂过，青山环绕，绿水清幽。穿行其中，丰富的自然美景和人文风情让人流连忘返。老中铁路建成后，万象至老中边境的旅行时间将由乘坐汽车16小时左右，缩短为乘坐火车3小时以内。浩渺行无极，扬帆淡信风。中老铁路建设将极大地带动云南边疆少数民族地区及老挝沿线区域的经济发展，创造大量就业机会，为沿线地区经济发展注入新的动力。中老铁路国内段沿途经过的是彝族、傣族、布朗族、哈尼族等少数民族聚居地。铁路建设不仅改善了当地的交通基础设施，也解决了部分劳动力的就业问题，带动当地少数民族群众脱贫致富。纳科里是茶马古道的一个驿站。9年前，习总书记在这里看望受灾群众时勉励大家：你们一定能过上好日子。李天林祖辈都是赶马人，现在家里盖起了2层小楼，开启了农家乐，年收入30多万元。现在中老铁路修到了纳科里，
村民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们这是这当最大的愿望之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再来一次嘛，就是来望望才我们这当变化多大嘛，嘎，生活水平提高到什么地步啊？修一条铁路，造福一方百姓，老挝人民同样期盼着中老铁路早日通车，奔向幸福路。道路通，百业兴。交通基础设施的提升将促进农业、金融、投资、物流、旅游、技术、教育等产业的快速发展，造福两国人民。在万象市，老中合作的塞瑟塔综合开发区1期建设已经完成，园区内已有30多家企业入驻，未来将吸引约150家企业，每年产值可达60亿美元，为当地创造3万多个就业机会。五色交辉，相得益彰；八音合奏，中和且平。政策沟通，设施联通，贸易畅通，资金融通，民心相通，一幅两国共同发展的壮美画卷正在徐徐展开。สรุปรวมแล้วคือว่าโครงการทางรถไฟนี้เป็นขีดหมายทางด้านประวัติศาสตร์ในการร่วมมือยุทธศาสตร์หอมด้านระหว่าง2ประเทศลาวจีนและก็มีความหมายสำคัญอย่างยิ่งต่อการพัฒนาเศรษฐกิจสังคมของสปป.ลาวพร้อมนั้นก็ยังจะเปิดกว้างยกสูงระดับการร่วมมือทางด้านเศรษฐกิจการค้าการลงทุนการท่องเที่ยวและการร่วมมือด้านอื่นๆและทั้งเป็นการเพิ่มทวีการผูกพัน。这里是中老铁路的起点昆明南站，高原蓝天下的昆明南站就像一只美丽耀眼的孔雀。云南作为兰昆通道、沪昆通道、南部沿海及西南通道和泛亚铁路4大通道的汇合点，将由中国西南边陲变成面向南亚、东南亚的辐射中心。未来，作为泛亚铁路重要组成部分的中老铁路，还将延伸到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等国家，连通越南、柬埔寨、缅甸等国，打通通往印度洋的陆路交通，成为促进亚洲经济腾飞翅膀的血脉经络。缘起青藏高原，流经中南半岛，汇入太平洋。澜沧江湄公河作为一条天然纽带，将中国、缅甸、泰国、老挝、柬埔寨、越南6国紧密相连。我住江之头，君住江之尾，彼此情无限，共饮一江水。人文相亲，命运与共，共商、共建、共享的一带一路，将使我国与沿线国家合作更加紧密，往来更加便利，利益更加融合，造福沿线各国人民，实现共赢共享，让和平的星火代代相传，让发展的动力源源不断，让文明的光芒熠熠生辉。